今天吃个甜品，姐妹们。这个叫什么雪域什么什么什么的。哇，流心奶黄，还有芋泥，还有奶油。哇塞！天哪，好好吃！这个我馋好久了，你们猜是什么？柿子味的雪媚娘。不擦手了吧？哎，一会儿吃，还要弄上。黑芝麻木糠的这个是。最好吃就是有点冷。哇，这是一个麻薯紫米团子。
这个真的巨好吃。芋泥口味的，是有点冷啊，我这边超冷。我一直在这发抖。好像帕金森一样的。嗯。